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们要进入撒母耳记第44天的共读。今天早上邀请明文执事来带领我们大家来做开始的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阮感谢你，互阮有这个透早的时间，会当来遮组织读圣经，听你的话。今仔阮要读撒母耳记的第12章，求你的圣神会当甲阮直直，会当赐智慧，也伫牧师遮，互阮会当，互伊会当甲讲解圣经清楚，互阮每一个人听了拢会明白，知影你的心意。也求你开阮每一个人的心门，赐阮智慧，互阮不但会当听到，佫会当去遵行。互你的话成做阮脚前的灯，路上的光。愿阮众人今仔所听的、所学的，拢会当领受着，会当活出伫阮的生活中，互人看见阮知影是，看到阮就知影阮是你的囡仔。阮爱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阿们，多谢。我们昨天从11章看见大卫他犯罪的一个过程，好，那就是前线在打战，大卫在后面过安逸的生活，反而陷入更大的危机，比打战的还惨。大卫一步错，步步错，那犯了10诫当中的贪恋、奸淫、偷窃、杀人。也对照乌利亚的真诚的忠心，大卫在最终呢，变成另外一个大反派，变成是一个骄傲，是一个不忠诚，也是一个不忠心的一个罪人。那大卫他以为他一手遮天，天衣无缝，但是凡走过都必要留下痕迹。那昨天11章，只有结束呢，是大卫好像他的计算计谋得逞了，但是马上上帝的管教就来到。我们今天继续来看12章，那先请明文执事带我们来读12章的第1节到第6节。上主差先知拿单去见大卫，拿单到了大卫那里，对他说：某城有2个人，一个富有，一个贫穷。那个有钱人有很多牛羊，那个穷人只有一只小羊，是他买来养的。他照顾小羊，让小羊跟自己的儿女一起长大。他把自己吃的喝的也喂一些给小羊，让小羊睡在他的怀中，像对待自己的女儿一样。有一天，那有钱人家里来了客人，他舍不得从自己的牲畜中杀一只招待客人，却把穷人家的那只小羊取来款待客人。大卫听了，对那有钱人非常生气，说：我对永生上主发誓，做这事的人该死。他做出这样残忍的事，必须偿还他所夺去的4倍。好，那这是大卫是30岁的时候做犹大王，那31岁生了暗嫩，33岁生了押沙龙，37岁做以色列，37岁半做全以色列的王。那在43岁呢，他来这个恩待了米非波设，当时米非波设大约是18岁，就是约拿单的儿子。那大约在45岁的时候，那借刀杀人，杀了拔示巴的丈夫乌利亚，然后又顺势把拔示巴娶进门。那这个到了50岁才又大约在50岁生所罗门哦。好，那大卫的一生大约是活到70岁，70岁。
那他当中有做王40年的时间。那从这个大卫这个事件呢，是他在人生中年的时候，好，或是要过半接近晚年的时候，好，所犯的一个重大致命的错误啊。那所以这件事情前面上帝都没有说话，好，这个事件发生至少有1个多月啊，因为知道这个拔示巴怀孕好之后，大卫呢又派人去把乌利亚叫回来，就在送去前线，让他战死在沙场，再回来，好，回来知道他死掉的消息，好，这么繁复，好，可能花掉了几个月的时间，上帝都没有表示，那大卫以为OK 过关，但是上帝呢，却在这时候才派先知拿单了，拿单就是英文的 Nathan。这个 Nathan 的英文的这个字的名字的意思呢，就是神已经赐下，神已经赐下。在大卫的儿子当中，有一个名叫做拿单，好，但是那个是拔示巴所生的，好，所以不同人，好，绝对不同人，好，但是前面拿单呢都没有出现过，这时候突然就出现到大卫的身边。那他用了一个故事，就是一个穷人，一个富人。那这个富人呢，什么都有，什么都不缺。这穷人什么都没有，只剩下一只小母羊。但是呢，这个富人呢，要宰羊杀客人，舍不得杀自己的，就来杀这只穷人的，来招待客人。所以这个故事呢，是一个铺陈。好，那这铺陈呢，就是要让大卫听了之后呢，激发他的这个愤怒，好，因为这是一个不公不义的事情。好，那所以拿单呢，先用这个故事呢，让大卫呢一秒就愤怒啊！听了这故事就说，那有钱人富人该死啊！好，他必须偿还4倍啊！好，这也是出埃及记22章的条例。好，那接着再请明文执事带们来读第7到第12节。拿单对大卫说：“你就是那个人。上主以色列的上帝这样说：我立你做以色列的王，救你脱离扫罗的手。我把扫罗的国和他的嫔妃都给了你，使你做王，统治以色列和犹大。如果这还不够的话，我还会加倍的赐给你。你为什么违背我的命令？为什么做了这种可憎恨的事？你使乌利亚死在战场，你借亚门人的刀杀死他，然后夺去他的妻子。你这样违背我，抢了乌利亚的妻子，你的家将永远逃不了刀剑。我要叫你自己家里的人起来作乱攻击你。你要看见我把你的嫔妃给靠近你的男人，这个人要在光天化日下跟他们睡觉。你在暗中犯罪，我却要在光天化日下使这事显露出来，让全以色列看见。那拿单看见大卫生气之后，好，那他就对他说：“你就是那人哦。”好，这句话很重，好，就是这大卫听了呢，好，顿时可能脑袋反应不过来，好，而且像是被人家用棒子敲了一棍一样啊，当头棒喝。这个富翁就是大卫，那个穷人就是乌利亚。乌利亚只有一个妻子，好，那但是呢，大卫有那么多的嫔妃。甚至这里说，连扫罗的嫔妃，好，上帝都让大卫好来管来都拥有，那他自己还有这么多的妻子，好，为什么要做这个可憎的事情呢？好，那这里用了说藐视上主的命令，好那这样的藐视呢，在现代中译本翻成违背啊，好，就是违背了上帝，好，所以就是。虽然上帝没有说不可以，但是其实我们从实践当中就已经知道，现在大卫所做的这切事情呢，通通都是违背实践最基本的这个诫命，所以他不仅是违背，还是藐视，把上帝的话已经当成耳边风。11、12节呢，第10节上帝就开始说出他的管教计划，所以从
上帝要从大卫家中兴起灾祸来攻击，也要把他的嫔妃呢赐给你身边的人啊，你怎么对人，人就怎么对你。好，那这不仅是在这个旧约，在新约当中，在登山宝训，在马太福音，耶稣所说的就是先知和一切律法道理的总纲啊，就是你要人怎么对你就怎么对人啊。而果然大卫呢，他就被这样对待，好，所以上帝让他深深的被管教。不仅这样子，除了有灾祸，甚至他的所爱、他的最爱、他身边的嫔妃呢，要被光天化日之下跟他身边的人同寝啊。好，就是大卫偷偷做这件事情，上帝就把这整件事情呢用在大卫身上，而且还要再公开这件事情呢，果然发生。好，在撒母耳记下第16章啊，我们很快就会读到这个事情。好，那这个是一个极更大的罪恶啊。好，并不是这个事情就是报复大卫，好，这是一个更大的罪恶。好，但是这个罪就是有这种放大的效果，好，让一个小罪放大变成大罪。好，在暗中所做的，好，上帝在日光当中要惩罚。好，所以这件事情呢，已经变成是全国新闻了。好，大卫想要只手遮天，好，这下也不是全国新闻，这是变成世界级，好，写在圣经上，好，那记载了将近3000年了，好，是人所皆知的新闻。好，那接着再请明文执事带我们来读13到15节。于是大卫对拿单说：“我得罪上主了。”拿单回答：“上主饶恕你，你不至于死。但是因为你做了这事，藐视了上主，你的孩子会死。”说完，拿单就回家去了。上主使大卫跟乌利亚的妻子所生的孩子害重病。那我们知道呢，上帝原谅了大卫啊。好，那但是这个原谅呢是有条件的，好，不是立即。好，这个原谅呢，好，我可以分成2个部分来看。第一个部分就是大卫他的回应。好，那大卫他的回应呢，当我们可以跟扫罗来做对照。当扫罗被撒母耳责备，被撒母耳揭穿好他的谎话的时候呢，扫罗呢马上推脱。马上就是还会改弯抹角。好，他把这些亚玛力的上好的牛羊说没有，他是要留下来带回去献祭，让撒母耳去献给撒母耳的上帝啊。好，所以扫罗呢前面已经不诚实，后面呢又不诚实。好，所以他继续活在不诚实当中。那这个反应很像是在伊甸园大卫跟亚当的反应。好，当亚当被责问，他就说是亚当被责问，就说是夏娃；当夏娃被责问，就说是那条蛇。好，那条蛇呢，好，那他也没有说什么，好，所以就被咒诅啊。但是大卫的在这里的反应是，好，他头上被打了一棍，可是呢，他马上知道，好，这个上帝的感受，因为他前面已经已经被激怒啊，知道这个人该死。好，因为这个人呢，就是大卫自己该死啊。好，所以那个妇人该死呢，其实就是在讲大卫。好，所以大卫这时候呢，已经没有后路可退了。好，那他已经宣判自己的死刑了，而且他已经做王一段时间了。好，他等于说他用王的身份呢，在判定这个人就该死，结果该死的就是他自己。所以大卫这时候心情很复杂，好，但是他就是整个就是沉默下来，安静下来。好，那他就谦卑下来。那拿单呢，却在第一时间呢，好的回答让我们很意外。拿单第一时间就是上帝已经看见大卫的心，好，大卫这个心呢，好，可能已经觉得自己该死，好，所以反而第一时间拿单是先上帝透过拿单来安慰说，神已经饶恕你。这个饶恕是有条件的饶恕，不是完全的饶恕哦。好，这个饶恕就是你还不会死，好，不至于死，就是不会马上死啊。因为大卫说的这个该死，只是呢，你在这世上大大的藐视上主。好，其实这里是第3次用这个字啊。好，前面是
现代中文本用违背，但是在和本藐视这里是出现第3次，而且大大藐视呢，是在这里也没有翻出来，这里是藐视，在和本是大大藐视，原文希伯来的原文是2个藐视，就是你藐视上主啊，就是最高级，所以你的孩子要死，好，所以必定死，好，这个现代中文本也没有翻出来，好，必定死就是2个死亡。前面是2个藐视，这里是2个死亡啊，好，所以死的人不是你，死的是那个无辜的孩子，就是848现在肚子已经大起来里面的那个孩子啊，好，所以拿单讲完就回去，好，但是后面我们会一直看到拿单反复出现，到撒母耳记下结束，好，甚至到所罗门的时代，拿单这位先知拿单呢，好，都扮演重要的角色，好，所以这个要死之前呢，这孩子要死之前，好，先生了一场病。好，我们接着请明文执事带我们来读16到19节。大卫祈求上帝让孩子康复，他进食，每天晚上进自己房间，整夜躺在地上。他内院的老侍从劝他起来，他不肯，也不跟他们一起吃饭。过了1个礼拜，孩子死了。大卫的臣仆不敢把这个消息告诉他，他们说孩子还活着的时候，我们跟他说话，他都不肯回答。我们怎么敢告诉他孩子死了的消息？他可能做出伤害自己的事啊！大卫察觉左右在交头接耳，小的孩子已经死了，就问他们：孩子死了吗？他们回答：是的，孩子死了。那大卫他只能够用祈祷，好，那他的祈祷，怎么祈祷呢？就是刻苦铭心哦。那当大卫在这一段当中呢，好，我们可以看的是诗篇51篇，诗篇51篇，好，这个大卫很有名的这个悔罪诗哦，好，那跟诗篇32篇呢，好，都是在旧约当中好非常代表性的悔罪诗，2首都是大卫的诗篇哦。好，那但是51篇的标题呢，有一个说这是大卫跟848同房以后，拿单先知来见他，他就做这首诗。所以当大卫他知道自己有罪，那他就写了这首51篇，总共有19节啊。好，那我们常常在起应文、在祷告当中，那都可以看见这首诗篇。好，那他的祈祷呢，就是求你用牛膝草洁净我，我就洁净；求你洗涤我，我就比雪更白；求你使我得听欢喜快乐的声音，使你所压伤的骨头可以踊跃；求你转脸不看我的罪，涂去我一切的罪孽。所以大卫做这首诗篇，那他的祈求的中心呢，好是希望求神好让他能够得智慧，还有祈求的中心呢，在第10节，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重新有正直的灵哦。所以大卫所求的就是他能够正直的意思就是坚定了。所以在大卫这一段已经是快要死，觉得他就自己宣告自己该死好的时候呢，但是他做了这首诗篇向上帝来祈求。虽然这首诗篇没有求为这个孩子能够继续求，但是在撒母耳记下的12章，大卫除了做诗篇为自己祷告，也为这个无辜的孩子来祷告禁食。所以这里讲到大卫连续7天的禁食啊，好，一直到这个孩子死掉之后啊，好，所以大卫做这首诗篇，好，那他里面最后一个求是什么呢？求说求你使我重得救恩之乐，以乐意的灵来扶持我。所以大卫他知道他这时候是该死的，是已经一脚踏入死亡。好，他这个犯的罪呢，绝对是比扫罗的罪还要严重啊！好，扫罗再糟糕，扫罗再悖逆不听话，都没有像大卫这么糟糕啊，做了一连串的罪啊，过这么淫荡的生活。但是呢，大卫他还能够重新得救，还能够重新被上帝所看重啊。好，这个是这个中间诗篇51篇
还有大卫他的祷告呢，这个是一个关键啊。那所以大卫在诗篇最后说17节说，神所要的祭就是忧伤的灵，忧伤痛悔的心，主你必不轻看。所以大卫呢，他这段的禁食，他这段的刻苦，甚至不进入房间，进了房间也不躺在床上，是躺在地上睡觉，都在表达他的忧伤痛悔啊。所以大卫他到底是从心做表面的还是从心里做的？好，那我们要知道神是看内心啊，好，人是看外貌。好，所以我们不要觉得大卫在跟上帝在演戏，上帝也没有告诉他怎么做，因为拿单也回去了。大卫现在所做的都是他自己所想出来的，都是他自己所能够做的。所以跟在大卫的身上呢，开创了很多我们现在祷告敬拜，还有我们现在呢这个服事的这个原型，因为他做了很多的创新是前无古人，但是后面的人呢都会跟着大卫这样子来做。好，所以当孩子死了，大卫就起身，他就知道上帝的旨意必定要成就。他本来想要让这孩子可以多活几天呢，不过这也是因着大卫这样的禁食，这个孩子又多活了1个礼拜。好，接着再请明文兄带我们来读20到23节。大卫就从地上起来，洗澡、梳头、换衣服，然后到上主的殿宇敬拜。他回到宫里时，吩咐预备食物，饭菜100样，他就吃了。他的臣仆问他：“我们真不明白，孩子活着的时候，你为他进食哀嚎；孩子一死，你倒起来吃喝。”大卫说：“是的，孩子活着的时候，我进食哀哭。因为我想上主可能怜悯我，不让孩子死。现在孩子死了，我为什么还要进食呢？我能使孩子活过来吗？有一天我要到他那里去，可是他永远不能回到我这里来。”好，那当这个拔示巴的肚子里面的孩子不是乌利亚的孩子，但是在这个经文当中有一个铺陈，就是刚才16节的地方15节的地方有提到，神就击打乌利亚的妻子为大卫生的孩子。好，所以在这里呢，这是乌利亚的妻子。好，所以上帝很清楚，好，因为这个拔示巴怀孕的时候呢，在名分上是乌利亚妻子，不是。虽然后来大卫把她娶进门了，以时间来看，现在是大卫的妻子，但是呢，好，在这个做这个这个拔示巴怀孕生孩子怀孕的时候呢，是乌利亚的妻子。好，那大卫他知道孩子死了。没有了，他就起来。好，那这时候臣仆呢，还不晓得，不明白大卫为什么会这样。好，因为臣仆本来不敢让他知道，怕他做出不好的事情。好，这个不好的事情就是怕他会更忧伤。结果大卫从这些臣仆低声窃语呢，知道孩子死了。好，所以大卫很直白他说：“孩子活的时候，我尽时哀哭，因为我想上主可能会怜悯我，不让孩子死。”好，所以上帝真的是怜悯他，让这孩子多活了7天呢。现在孩子死了，我为什么还要禁食呢？我能使这孩子活过来吗？所以大卫这样子讲呢，就让他的臣仆明白这跟世俗人的想法死了之后应该更难过，死了之后应该要更悲伤才对。但是活孩子的时候就很难过死孩子的时候大卫反而起来梳洗起来吃饭。好，所以这跟我们在面对死亡大卫面对死亡他已经跟一般人面对死亡不一样。大卫知道这个死是另外一个开始。好，那大卫知道人死不能复生好，那死了之后他所做的祷告呢都已经成定局所以没有办法再改变上帝的心意。所以大卫他的祷告就告辞一段落。但是大卫的认罪呢还没有完全的结束因为大卫的认罪呢会这个到后面这是他从撒母耳记上17章出现这个16章出现，一直到现在呢犯了最重的
最严重的错误。好，但是到撒母耳记下结束以前呢，还有2件错误啊，会让大卫呢，好，这个也是深受苦楚啊，所以才会有这个诗篇32篇。好，大卫诗篇32篇说，他若不认罪呢，好，他就会整夜的哀哼了。好，所以他必须要不再向主隐瞒，要向主承认他的罪。那接着再请明文执事带我们来读24、25节。大卫安慰他的妻子拔示巴，跟他同房。他后来生了一个儿子，大卫给他取名所罗门。上主喜爱这孩子，吩咐先知拿单给这孩子取名叫耶底迪亚，因为上主喜爱他。好，那这时候这个拔示巴变成大卫的妻子所以这个圣经的作者写得很清楚。这时候呢，才承认这个拔示巴是大卫的妻子。那拔示巴后来又生了4个孩子，好，那前面生的是所罗门，但是其实所罗门前面还有一个是大卫跟拔示巴生，应该照理讲也算是大卫的孩子好，但是也是无名氏。那大卫给他取名叫做所罗门，所罗门的意思就是平安，平安。耶路撒冷的意思也是平安，好，可是在旧约的发音呢，好，所罗门跟耶路撒冷好是差很多。好，那这个所罗门呢，前面没有人用过这个名字，后面也没有人用过这个名字，好，是非常独特的名字。好，那大卫呢，他很用心，好，取了这个所罗门的这个名字呢，好，是别有用意好，因为他非常的知道他在这个罪中的痛苦他知道他心里面的没有这个平安，但是一直到上帝的同在对，刚才前面讲到说，好，这个大卫，好，他能够这么快被拿单宣告得饶恕，好，一个是他认罪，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前面的撒母耳记下第7章大卫之约在那个大卫之约当中有提到，好，如果大卫跟大卫的后代犯罪，上帝必定用人的杖、世人的鞭责罚他。但上帝的慈爱仍不离开他，像离开扫罗一样。所以大卫能够那么快被饶恕，其实除了他自己认罪之外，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大卫之约。所以这也是后面大卫、所罗门以及接下来这些的王列王记的南国犹大的王、北国的王但是通常都是指犹大支派南国的王他们能够一而再再而三被上帝原谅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大卫之约。好，所以这个所罗门就是平安。好，那上主就喜爱。好，那这里也提到，所以多爱呢，甚至叫拿单再回来，然后呢带一个礼物，上帝帮他改名叫做耶底迪亚。耶底迪亚就是耶和华所爱。好，如果这个名字是上帝所给的话呢，照理讲我们应该会非常的珍惜上帝给的名字但是这个耶底迪亚呢，几乎在圣经当中出现没有几次，甚至连后来的这个作者呢，继续都是用所罗门所以这也让我们看见大卫取的名字居然强过上帝要改他的名字，而大卫呢还是要用平安这个字好，那我们知道这个大卫的心，他渴慕的平安呢，好，也可以去发现这个有一个很微妙的事情但无论如何呢，这个所罗门呢，从他爸爸妈妈在肚子里面怀孕的时候呢，这个拔示巴怀孕的时候呢，上帝就爱他，因为耶底迪亚的意思就是神所挚爱的这就是上帝非常珍爱的孩子。好，接着再请明文带们来读26到29节。约押继续攻打亚门人的京城拉巴，差不多快攻下了。他派人去向大卫报告：我攻打拉巴城，已经夺了水源。现在请陛下召集其余的部队，亲自率领去攻取吧。我不愿意把攻取这城的功劳归我自己。于是大卫集中大军开往拉巴，把城攻陷了。
那这个跟亚门的战争呢，好，这个故事让我们忘记这个战争还在打当中。这个战争呢，是从第10章，好，就是这个拿辖死了，亚门王拿辖死了，他的儿子哈嫩起来接替啊，好，结果引发了这个战争，一直打到现在啊。好，所以连亚兰都被打败了，这个亚兰的佣兵都被打败，可是呢，亚门还在打。那关键呢，就是在这个拉巴城，拉巴我们前面有提到，就是安曼哦。好，那这个今天的约旦的安曼，好，那这里有一个水源，所以他攻占这个水城。好，那所以这个战役呢还要继续的收尾，而约押还在前线打战，而这个乌利亚呢也死在拉巴城的城墙外啊。好，那这个事件呢，好，同时在进行发生，但是约押现在知道他已经胜券在握，好，所以他就派使者去见大卫，好，说现在他准备要攻占这个拉巴城了，好，但是呢，这个拉巴城如果是约押拿下来的话呢，按照往例或是过去的例子，好，谁拿下这个城就要用他的名字来命名，好，通常好都会用王的名字哦，好，所以在这里约押呢很会做人，好，很会知道怎么样好给这个他的老板啊能够有光彩，好，所以他就传信传令给大卫，好，说叫大卫赶快来，好，因为这个城要拿下了，好，要把这个胜利呢算在大卫的手上，不要算在约押的手上啊，所以大卫就去，好，到了拉巴，果然就把拉巴给打下来，好，那这个战争呢，好，也总算好从第10章打到现在第12章啊，中间发生了很多的事情，但算告一段落。好，最后再请明文兄带我们来读30、31节。亚门人的神向米勒宫有一顶金冠冕，重约35公斤，镶有宝石。大卫把宝石取下，镶在自己的王冠上。他也从城里掠夺许多战利品，命令那城的居民用锯子、铁把、斧头做工，又强迫他们在砖窑服役。大卫也同样对待其他亚门城镇的居民。然而，他和大军班师回耶路撒冷。那当大卫夺下了拉巴，也攻打了亚门，好，那征服了亚门之后，那他亚门人的神好叫做米勒公啊，好，那公的意思就是王，叫米勒王，好，那这个米勒王呢，好，又叫做摩洛，又叫做马勒堪呢，好，所以这个摩洛呢，在圣经列王记也有出现啊，好，就是他们会杀鹰来献给神，好，就是这个摩洛。这也是迦南的神明啊，好，那传到了这个亚门啊罗德的后代里面去，而这个米勒公呢，这个神明呢，啊他的头上有一个王冠，是用金子做的，这个有重一他连得，就是34点多啊，将近35公斤。那上面有宝石，所以大卫呢就夺回这些的战利品。那这个战利品呢，非常的特别。那甚至呢，还有大卫也把城里的百姓，亚门拉巴城里面的百姓呢，就把他们拉出来，叫强迫他们做苦工啊。之前摩押人是叫他们躺在地上用绳子量，长得太高的就是把他杀死。现在亚门人是叫他们拿锯子，用铁耙，用铁斧，要在砖窑里面来服役。好，那就是要让他们来归顺，好，在大卫以色列王朝之下，甚至不只是拉巴城啊，因为拉巴城非常的难攻打，那其他亚门的城镇的居民也是一样，大卫就班师回朝。大卫今天经文他们看见大卫以为他的恶行上帝都没有看好，都不管，其实上帝呢已经预备好，甚至用一个最难堪，好，这个是暗中做的，上帝要完全的公开啊，好，所以这整个呢公开到一个彻底。那约押用故事呢给大卫一记当头棒喝。大卫藐视神这个重罪呢，比扫罗还要严重啊！他无言以对，也无言以对，没有脸，也没有办法任何的躲避啊，完全不能闪躲啊，是直球对决。在直球对决之下，大卫只能够说：“我得罪耶和华。”彻底的承认，而且他也知道那个该死的人就是他啊，他已经不能说什么了。上帝大有应该
接着说，我现在呢，上帝要拔下他的王位，好，要脱下他的这个王服，然后要把他这个朝代呢接给别人哈，让别人来接。但是大卫他还能够继续坐在位置上，他知道这一切都是上帝的救恩恩典啊，但是他也得死去他的儿子啊，所以大卫当场认罪，免去死罪。那大卫也用忧伤痛悔，期盼能够扭转颓势，不仅救回他的儿子，也能够救回他跟上帝之间的关系。那诗篇51篇是一个非常的经典。大卫跌倒犯罪，但是呢，上帝不是要用石头给他定罪啊。那上帝的心意是希望人都能够重新再站起来，不要再犯罪。这也是主耶稣所做的，告诉行淫的妇人，大卫是行淫的君王，那耶稣的时期有行淫的妇人，是你不要再犯罪，平安的去，但是不要再犯罪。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透过今天这一段经文，得到许多的学习，也得到许多的提醒，也让我们知道，当我们深陷在试探、软弱、引诱或是罪恶当中的时候，让我们不要躲避你，也不要求你不要离弃我们，求你让我们能够早早来到你的面前，能够早早保得你的慈爱，也让我们能够用忧伤痛悔的心、刻骨铭心的心志要来坚定跟你的关系，不再让罪来破坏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也求你除去我们各样身上大罪小罪眼睛知道的罪或是不知道的罪，求圣灵来帮助我们为我们祷告，也求主耶稣的宝血来洁净我们，让我们不要沾染污秽，让我们能够守节心坚的来侍奉神愿主与我们同在。我们在你面前如此祷告祈求，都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好，谢谢明文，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平安，师，平安，平安，谢谢，谢谢牧师。谢谢，谢谢牧师。谢谢。我的生命是首赞美诗歌，感恩的歌，喜乐的歌。